老屋，现在来到了鬼屋，这里是民雄鬼屋特展，把电影的场景搬到现实当中，带你进去参观一下。太吓我，好恐怖哦！也有恐怖吗？有。鬼屋展场里不时传来阵阵尖叫声，配合电影《民雄鬼屋》，展期甚至比电影还早登场，达到互相帮衬的效应。在台湾呢，大概隔几年，像鬼的这种议题，大概都可以重新再来一次。碍于不爆雷的美德，我们只能带您逛逛这个《民雄鬼屋》展当中的神明厅。而这个神明厅呢，美术做得相当的仔细，这也是电影重要的场景之一。就是蛮可惜的，墙壁上有些比较可怕的。比较吓人的場景，有一些小巧思啊，就没有看到这样，其实没有看很清楚。专注展览出身的十亿多媒体，一年至少要办五档展览。刚结束的暑假热门档期，至少有三档展览登场。适合社会人士的严肃主题，普利兹新闻摄影奖80周年展，锁定青少年族群的《民雄鬼屋》体验展，以及热门漫画 IP《鬼灭之刃》。进关的时候呢，就发生不少问题。他是真的刀？他其实不是真的。林一彪30多年的办展经验和不同国家打交道，也留下不少丰功伟业。他的走廊不是只有一排。它有一个弯雁行回廊。乐福町过去是日式高等官舍，超过100年历史，有堪称全台北最美丽的日式枯山水庭院，也是十亿老屋群中唯一有雁行回廊的日式老宅。而二战时代建成的一号粮仓，墙壁上还留有弹孔痕迹，屋内保留横梁主结构。老屋里除了是餐饮空间，也同样是展览场。十亿的策展专业灵活运用。